另外跟酒驾有关的消息，这是为了要杜绝酒驾，行政院计划对公务员寄出连坐处分法。不过考试院长官中还有一些监察委员昨天炮口一致，认为这真的是违反了人权哦。官中就说，底下的同仁酒驾，上级长官就算坐在家里也要被连坐处分，这样公务员呢会人人自危，这违反了民主人权，还说这根本就是落伍的想法。